现在在往 Oxford 的路上，然后我们现在停在一个中间的休息点。嗯，然后这里来这里吃个午餐，因为刚刚塞车。我们今天这一次影片呢是要去 Oxford， 然后还有去 Bicester， 因为我们是开车，所以我们在中途停留一个休息站。然后这休息站有很多吃的东西，对，有很多吃的，麦当劳啊，然后星巴克啊，曼豆沙。然后刚刚姐夫说这个也蛮好吃的，也是一个像麦汉堡啊、薯条啊这种的快餐。GFC， 这大部分都是 fast， 还有 Nando's， 我喜欢。我们要不要看他吃他的啊？吩咐的是 Grapes， 你叫他带你们去看，他在那。哦，其实好像是 all day breakfast 都没有， all day breakfast。我们点的这个辣酱蛮辣的，这个太酥酥的，里面就有牛肉的酱。咸吗？没有很咸啊，没有很咸。我在纽西兰吃的可能是英国移民过去的进化进阶版，所以它是有比较好吃。这个派的历史就是以前的矿工，他为了要，因为矿工的身上啊，做工都会变得很脏，所以他为了想要吃里面的料，然后他们想要吃到热热的新鲜的食物，所以他们把那些料放在里面保存。我看的概念应该是用酥皮保存那个食物原本的热度，嗯，然后让他们吃的时候，他们就是工作完，他们吃的时候还可以吃到热热热乎乎的东西。我们现在到了 Oxford 了，啊，好冷哦。我们把车子停在一个 shopping mall 里面。这个 shopping mall 叫 Waystate， 然后我们现在要去小区那边看看。好，我们现在要进去这个爱丽丝梦游仙境的店。它这个兔子跳入的洞的那个墙是在前面那边，就在牛津这里。爱丽丝梦游仙境的背景也是在这个地方吗？里面没有办法拍照，所以就没拍了。我刚刚进去，因为里面不能拍照，然后那个店员就有跟我解释这边的历史。他说 ，Alice 是一个有这个人，他爸爸的下属是写这一本书的人，然后就写了他的故事这样。然后他说，原版的那一本书呢，是放在那个 British Museum 里面，然后他这边有另外复刻版的，对，复刻版的书都在这里。然后他说这间在150年前就有了，然后以前是一个 corner shop， 就只有这一栋，然后其他间都没有。对，然后后来的人就叫这个是 Alice shop， 所以他就变成 Alice shop。对，然后里面呢就有卖很多爱丽丝梦游仙境的周边商品。对，然后很多手绘的东西。对，蛮可爱的。那在牛津这边，大家都会来这个基督堂学院呢，就在 Alice shop 的这边的对面的旁边。大家都来这边，因为这是一个哈利波特他们吃饭的那个场景。很漂亮，在牛津的路上就是真的是这样子，随随便便一条路都非常的漂亮。然后走在这个牛津的路上呢，就整个就有一种牛津大学那种氛围，一整个感觉，对，大学城，对，就是一个大学，超漂亮。在这里可以买票啊，我们在这里要到这里才可以买票。那因为哈利波特的这个餐厅呢，我们之前都有来过，虽然是各自来，对，所以我们就没有进去。那如果说要进去的话呢，就是可以事先先订票，成人的话呢，一个人是16磅。那如果说没有事先订票的话呢，在那个 Alice Store 对面的有个入口面就可以买票，像是停车场的地方，就是入口有人。对，然后那边有一间叫做 George and Denver 的一个冰淇淋店，非常多人推荐，我们等一下再来看要不要吃。好冷哦！然后那个哈利波特的餐厅真的是蛮酷的，可是他进去也是要再排一次队，对，他就是有分时段这样子。好，那我们进去看一下这个冰淇淋店，9点到11点，每一天都开门，他这边都可以试吃。这个好像也还好，也还好，是不是？他现在在帮我们准备一球的量。对的。一球的话2.85，他 regular 是2.85，算是一球。Large 是4.85。Large 就是两球，然后他还可以加 waffle cone， 就加44片。你看他 bagel 这么多种口味，就直接放在这边。嗯，酷。怎么样？这个是什么口味？这个比较真的、哦，被你说好吃的、哦。对，因为它就没有一种有一个香料的味道。我刚试吃的那两个都有一个香料的味道。哎，有人帮你拍照，可爱的油桶，这里拍照点。然后右边这边呢是 Oxford 这边的市政厅，1897年建立的，像是音乐会啊，或者是婚礼都会在这边举办。我们身后这个也是19世纪的建筑，也是教堂的一部分。
它这一整圈都很漂亮，都很有历史的感觉，大学城的感觉。对，来这个，我们来这里喝珍珠奶茶，哦、好美的一条路啊！哇，在国外有台湾的东西，感觉就是不一样。哇，好温暖啊！其实他的老板很快活，蛮酷的。而且他这间是 Formosa 毛波 tea 的，应该是 supposed to be Taiwanese。哎、欸，他这里都是紫吸管，它这个茶味好浓，珍珠还算不错，嗯，还蛮不错的。可是它的茶味真的好浓、啊，就是真的是用茶泡的了。对，好像那个、啊、天人茗茶，这一杯五磅差不多、嗯。珍珠也不会太甜，嗯。然后它是用牛奶，不是用奶精。嗯，听说它这间已经开了10年了，据说老板呢，他就是希望来到牛津的人呢，可以喝到台湾的味道。在这个小巷子进来，有点难找。你看它这边啊，每一栋建筑都是不同的学院。对，它这个校区很大，所以从一个学院到另外学院呢，就是整个在一个城市，可能要骑脚踏车，可以整个这来到这里真的是有一种好像自己在这边读书的感觉啊！对，明天考上。对，不会。不会啊！我上一集说考牛津不难啊，把牛津丢到烤箱里面烤一烤。我知道这个建筑很有名。这个是什么？你说。它叫做圆什么的，我来查一下。我们前面这个东西呢，叫做 Redcliffe Camera， 那它是在18世纪建造的，那它是一个图书馆、学术室。Camera 呢，不是英文哦，它是拉丁文。你看在这里大学城大家都要骑脚踏车通知，一定要的咯，因为他要往那个其他的学院的时候就可以用。然后前面这边呢是牛津的图书馆，英国第二间大的图书馆。 Jasper enjoy 走在牛津的路上。好啦，看我们就是期望你啦，来参加你的毕业典礼啦，加油。你说牛津附近的幼儿园？对啊，牛津附设幼儿园或者是牛津补习班。哎、欸，竟然这个图书馆感觉有没有就它最长。好美哦！你们俩在讨论间出的话，带一本书来拍照是不是？对，你要拿着，刚刚那里。还有珍珠奶茶。接下来呢，往右边走，就是那个叹息桥。这里啊。这边右边就是这个叹息桥。这个这这个就是学生经过的时候、考试的时候会经过这边，然后经过这边压力很大，就会叹气，就会叹气。你看我老公过去会叹气啊？不会，就是结完婚后的人、这里我上次倒是没有进来。这里我上次有进来，我上次来这里一个整天的时间才有进来。那、啊、这里没有什么？就是有一些餐厅啊，然后这种礼品店啊。它是 Inside Market 就比较没那么冷，就比较温暖。我们刚刚买的这个 Papa 要在车上吃。因为在伦敦只有两间，然后我们之前啊，还有姐夫啊跟姐姐他们啊，觉得 Papaya 很好吃，所以他们特地买了一盒，等一下在车上吃。这是美国的，这是美国的，对。然后在很多国家都有连锁店，但在台湾没有。我记得之前在新加坡的时候，就都会去吃这间店，炸鸡很好吃。Oxford 那边开过来，大概开一个多小时，刚有点塞车，然后开到这个 Bister Village 这边逛街。这个是在这英国伦敦这边很大的一个 outlet。那因为 Bister 离 Oxford 蛮近的，所以很多人呢，他们都会把这两个的行程排在一起。
对，一起来看安排一天的这样的一个行程。对，可是可能因为现在是冬天，然后日照的时间比较短，所以可能会来到这里已经晚上了这样。对，就觉得很暗。对，可能会有点赶。嗯，很漂亮。很漂亮。现在圣诞节。怎么了？这里有什么品牌？这里有什么品牌 ？Kenzo、Gucci、Burberry， 还有 Dior。有 Burberry 啊。留意。结果我们两个两手空空，什么都没买到。对，因为它这里的精品呢，就是过季或者是不是当季的，它这里的折扣大概是5-8折，5-7折左右。然后它有一些横杆上面的是比较特价、比较多的便宜的。哦，对，可是那个尺寸就是很少很少，然后我们就找不到我们要的。对，像 Superdry， 它在那个特价区域的话，就是非常的便宜。但是有可能它是比较过季的，对，像是颜色啊那种会比较不喜欢，但是就非常便宜。然后像是一些英国品牌啊，像是 Burberry 啊，它在当场还会有一些可能买多少再几折的活动这样子，所以可能如果有想要一些风衣啊，或者是一些可能前一季的包包啊，都可以来这里找。那我自己觉得是 Oxford 呢非常漂亮的地方，如果说来到英国来到伦敦这边的话，绝对地方。一个景点，对，真的非常漂亮。嗯，那我们这支影片就是玩 Oxford 那边跟 Beeston 这一区。那来 Oxford 跟 Beeston 呢，其实不只是开车，或者是搭火车也是很方便。对，我那时候就是分两天来，一天去 Oxford， 一天去 Beeston， 那就可以分两天，两个整天都在这。那我们这支影片就到这边了。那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按赞、分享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拜拜。拜拜。